2400年前的战国冰箱长这样，湖北曾侯乙墓出土的青铜冰鉴，双层设计，外层放冰块，内层冰酒，还附送青铜酒杯。周礼记载，周朝设陵人官职，专管冬季采冰、藏冰，贵族夏天用冰镇酒降温，甚至做冷饮。唐代食疗本草还写过冰镇绿豆汤。更狂的是汉代空调房，西安汉未央宫遗址发现清凉殿，墙内埋陶管循环冷水，搭配人力散车，比现代冷气还环保。下次抱怨没冷气时，想想战国人用冰鉴喝啤酒多享受。